1500型木屑制棒机，堪称燃料棒加工的多面手。它能轻松将木屑、锯末、花生壳、玉米芯、农作物秸秆等原料压制成直径8厘米的高密度燃料棒。成品质地紧实，热值充足，可直接替代燃煤投入各类炉具使用，既消化了农林废弃物，又产出清洁环保燃料，妥妥的低成本高收益好帮手。